来台湾前，我没有想到会跟台湾人结婚，也没有想到会当主持人。Hello, apa kabar semuanya? 也跟没有想到会得奖。然后我女儿就是会说，在这里生活，除了认真工作、照顾家人，更多的是对这块土地的认识与爱护，还有很多帮助与照顾。对这块土地的情感就像自己家乡一样，他对我们的重视也像家人一样亲切。Terima kasih Taiwan, 感恩台湾，ขอบคุณค่ะ台湾，ขอบคุณ台湾，สวัสดี台湾，谢谢你们台湾，感恩台湾。台湾，谢谢你们。